别再乱买2次结构泵了，有些泵看着便宜，买回去之后又是堵管，而且还出故障。不如试试我们厂家的4缸斜式混凝土输送泵，搭配了一个4102柴油版的发动机，动力输出非常强劲，每个小时可以输送12立方的混凝土，垂直最高输送距离可以达到40米，水平最远输送距离可以达到60米。它可以泵送3公分以内的石子，还有细石砂浆、大颗粒骨料都是可以泵送的。机身小巧灵活，下面带着万向轮，移动转场非常的方便，解决了咱们2次结构浇筑的难题。有对这台斜式混凝土输送泵感兴趣的老板，您可以在评论区里面留言，我来回复您。